哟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尚书府的大丫鬟在玩泥巴。沈夫人不去伺候你那当百户的丈夫，跑我这儿来做什么？苏和，你少得意。我夫君沈峰已经搭上了刚来的监郡大人。监郡说，这边关的粮草调度权都在他们手里，以后这村里谁能吃饱，谁得饿死，还得看我夫君的心情。所以，你是来宣战的？难道不是吗？哼！监军已经下令禁止村里人私自买卖粮食，只准上交军营。你们萧家若没有官的配额，这个冬天就等着去雪营里啃冰块吧。你以为搭上一个监军就能控制地里啃冰粮草？滚！小张，你别狂！监军大人的新政马上就要下来，到时候你们这些只会打仗的莽夫全得跪着来求沈家。监军大人，我夫君虽然脾气不好，可他真不是坏人。阿和，够了，对这种人不需多言。嫂子，沈家这次是真的要断咱们的路了。监军要是真进了粮，咱们进粮，在化学和物理面前，权力往往脆弱的可笑。阿玉，把家里所有的罐子都找出来，今晚我们要熬制一种让他们意想不到的东西。是什么？只要你需要，哪怕是监军的脑袋，我也给你拧下来。不用拧脑袋，我们要的是让他们这一辈子都翻不了身。嫂子，这山里的野葛根又苦又涩，连村里的猪都不吃，咱们大半夜洗这玩意儿图啥呀？洗去杂质，提取精华，这叫淀粉。只要利用物理沉淀法将它们分离，剩下的就是纯度极高的碳水化合物。嫂子，你真厉害，这东西看着就精细，比咱们吃的那黑面饼强多了。好东西，这东西不仅抗饿，而且极易携带。现在还不是给军中的时候，监军不是要封锁粮草吗？咱们明天就去镇上，给他们唱一出好戏。监军大人有令，边关战事吃紧，所有米面粮油一律收归军用，违者军法处置。哎呦，这不是萧家媳妇儿吗？怎么家里揭不开锅，来镇上讨饭了？我昨天就说了，得罪了监军大人，你们连1粒米都买不到。要不你求求我，我让夫君赏你们2碗刷锅水。北上的商队被大雪封山，困在镇上的，往这儿看。这是什么？修房子的土砖吗？这是能让你在风雪里多活3天的东西。小娘子，你莫不是在说胡话？就这硬邦邦的东西能顶3碗饭？尝尝。好东西，这绝对是保命的好东西。小娘子，这东西怎么卖？100文一块，不议价。100文？就这一堆不知道什么破草根混出来的泥巴，你卖100文？大家别上当，这分明是骗钱的把戏。命和钱哪个重要？我卖的是命。这车饼我全包了，这里是50两银票。来人，给我把他抓起来！监守有令，不准私自买卖军粮。看清楚了，我夫人售卖的是用猪油熬制的药渣饼，里面没有1粒米，没有1两面。哪条大律规定边关不准买卖野草？你们这是强词夺理！沈夫人，记住一句话：能卡住人脖子的叫权力，能打破规则的叫脑子，而你2样都没有。买地？现在这都快大雪封山了，你们买地干啥？100亩，我全要了。我要买那片半沙地。那片半沙地是村里出了名的废地，
土壤贫瘠不保水，种啥死啥，白送都没人愿意要。我还当尚书府出来的丫鬟有多大见识呢？跑去买100亩种不出粮食的废沙地。萧征，这就是你娶的贤妻？你常年在军营，不知道农事，怎么也由着一个妇道人家胡闹？那片废地若是能长出庄稼，我沈峰的名字倒过来写。我夫人的意思，就是我萧家的意思。村长，理气吧。把油纸刷上桐油，糊在这些竹架子上，这叫温室大棚。嫂子，咱们把油纸刷上桐油，糊在这些竹架子上，能干啥呀？再加上我们在地下挖的沟槽里填满了发酵的动物粪便和枯草，它们附属的过程中会释放大量的热能。听说了吗？萧家那口子天天躲在棚子里烧火呢，说是要是在大雪天种出绿叶菜来。疯了疯了！我看他们是把脑子冻坏了。长出来了！哼！棚内所有人原地抱头蹲下。苏和，你私自圈地，施展妖术扰乱军心。今日监官大人有令，将你这妖棚彻底捣毁，所有作物充公。谁敢动一步死？萧征，你敢造反！监军大人在此地就是王法，你们种出这种违背天理的东西就是妖术。沈百户，睁开你的狗眼看清楚，这是军中最急需的极品止血药材血三七，有了它，边关伤兵堂的死亡率能降低1半。你今日烧了我的大棚，就是断了前线几万将士的生路。妖术！你胡说！你这明明是妖术催生的！沈峰，你郭师傅雷泽是监军的狗，那就回去问问你的主子，是我的这10亩能救命的药田重要，还是他用来中饱私囊的禁粮令重要？如果他敢毁坏一株，明日我便将此事上报总兵大营，告他一个贻误战机、谋害军师的死罪。好你个苏和，你给我等着！撤！这只是试探。监军那条毒蛇一旦确认了我们能种出冬药，下一步就不是明抢，而是暗杀了。只要我还没死，就没人能动你分毫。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做？我要用这10亩大棚作为筹码，直接越过监军，去跟总兵谈一笔硬核的军工交易。他们在等我们犯错。沈峰没胆子硬抢血三七，但他一定会在我们的水源、肥料，甚至是运输路线上做手脚。防守永远是被动的，我们要主动出击。你想怎么做？我去把外头那几只老鼠宰了。杀几只老鼠解决不了根本问题。在封建军阀体系里，对付一个贪婪的监军，唯一的办法就是找到一个权力比他更大，且与他利益不完全相同的靠山。我们要去见边关大军的最高统帅定远侯赵总兵。嫂子，那可是手握10万重兵的侯爷，咱们大哥虽然是个百户，但也隔着好几级呢，连他的军帐几10丈内都靠近不了啊。正常途径当然见不到。在现在物流学里，这叫活体冷电保鲜运输。前线昨日又打了一场遭遇战吧？伤兵王现在最缺什么？缺药。昨夜军医处来报，干草药库存见底，伤兵营里哀嚎冲天，侯爷正为此大发雷霆。所以，这就是我们的敲门砖。走，去中军大营，给侯爷送一份他拒绝不了的大礼。大人，您放心，那萧家的大棚我看过了，不过是糊了层油纸，
只要我们断了他们去河边取水的路，不出3天，里面的苗子全得旱死。到时候，那药材怎么来的，还不是任由大人您说了算？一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军户也敢私自种药，等把东西弄到手，男的按通敌罪砍了，女的……王大人好大的官威啊！萧征、苏和，你们竟敢擅闯中军大营！来人，给我拿下！民妇苏和有奇药，血3期100株，皆为活株，愿献于侯爷，结前线将士燃眉之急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苏和，你是疯了吧？拿几根烂草根来欺骗侯爷，你这是找死！吵吵闹闹，成何体统？侯爷有救了，这药能救活几百个弟兄啊！你是哪家的妇人？这药从何而来？回侯爷，这药是民妇利用温室生态之法，在沙地里种出来的。民妇不仅能种出这区100株，只要条件允许，我能保证伤兵营整个冬天的仙药供应不断。侯爷，这妇人巧言厉色，那秘法本就该收归军中，不如把她抓起来严刑拷打，逼出秘方。这大功一件，就是咱们军营的了。是啊，侯爷，他们萧家绝不能独吞这等好事。王大人、沈百户，你们以为种地是把种子扔地里就能长出来的吗？大棚的温度控制、土壤的酸碱度需要多少草木灰，药苗的抗性需要怎样进行物理隔离，这些东西写在史上你们都看不懂。就算把秘方给你们，不出3天，棚子里的药材就会全部烂死。侯爷，杀鸡得到的只是一顿饱饭。民妇今日来，不是来献秘方的，而是来跟侯爷做一笔生意的。放肆！你敢跟本侯谈生意？侯爷息怒，这笔生意对您百利而无一害。第一，我萧家作为独家军需供应商，负责伤兵阳所有血3锹的种植与供应，价格比市面干药低2成。第二，不需要军中拨1分钱军费来试错，所有的损耗算我萧家的。任何人以任何名义干扰萧家农事、克扣萧家物资者，视为破坏军需，按通敌论处。我要我萧家的大棚在这边关地界上，谁也动不得。哈哈哈哈！好一个奇女子！萧征，你小子好福气，娶了个有大本事的媳妇儿。笔墨伺候，本侯今日就破例签下这份特供契约。至于你们2个，若让本侯知道你们再敢借故生事，军法从事，滚！苏和，你干嘛？放我下来！真是光芒万丈，我萧征发誓，这辈子这条命就是你的。有了这道护身符，接下来我要把整个边关的废地都变成我们萧家的兵工厂。甲组的人手脚麻利点儿，营养土的配比是3份草木灰加1份发酵肥，多1分少1分都不行。乙组把刚收下来的血3枪立刻装入保温台匣里，半个时辰内必须送到村口的装车点。丙组的婆子们，瑕疵品单独挑出来，别混进特供里砸了咱们萧家的招牌。萧家媳妇儿不，苏东家，这给的也太多了。咱们以前给地主老财干1年，也落不到1两银子啊！这叫多劳多得。在我苏河的流水线上，不看资历，不看性别，只看效率和合格度。干得多，干得好，上不封顶。我萧家吃肉，就绝不会让肯干活的乡亲们喝汤。去！苏东家定过规矩，沈家的人哪怕是饿死，也不准踏进大棚半步。苏和，我恨你，我升仙了也不会放过你。夫君，你这是怎么了？都是
是因为你这个扫把星，滚开！都是因为你这个扫把星，当初非要去招惹那个苏荷。夫君，那我们该怎么办啊？家里已经断粮3天了。既然这大魏朝的军营容不下我，既然总兵和萧征都要断我的活路，那就别怪我沈风心狠手辣了。这是金子，你哪儿来的？今晚去稻叶江的时候，有个皮草商人给我的。他根本不是什么商人，是关外鞑子的细作。通敌，这可是诛九族的大罪。九族？咱们还有九族吗？他给了我100两黄金做定金，只要我能把萧家大棚的结构图以及总兵大营的粮草换防路线交给他，等过几天大雪一停，鞑子的铁骑就会趁夜踏破边关。到时候萧征和苏荷都得死，而我们就是新主子的功臣。好，我们干！只要能让苏荷那个坏人死无葬身之地，通敌又如何？你感觉到了？你也察觉到了。这几日，边关外围的游动哨兵失踪了3个。风雪虽大，但这往往是游牧骑兵发动突袭的掩护，城内不太对劲。坚固的堡垒往往都是从内部被攻破的。大棚的安保必须升级，从明天起，让村里的退伍老兵组成巡逻队，实行3班倒。所有靠近大棚水源和通风口的人，不管是谁，只要没有工牌，先抓后问。死尽了，是死士。他们是在踩点，目标不仅是大棚，还有我们的命。看来绝望的野狗已经开始咬人了。萧征，既然他们想玩无间道，那我们就给他们唱一出请君入瓮，去准备大量的硝石硫磺和木炭，顺便把咱们提存出来的面粉搬几百斤到大棚外围的空地上。面粉？拿面粉御敌？没错，我要让他们见识一下什么叫超越这个时代的降维打击。当第一批敌军铁骑冲过来的时候，我会送他们一场华丽的粉尘爆炸。不是走水，是有人故意纵火。长梁粗的墙体是青砖，除非有人从内部浇了猛火油，否则大雪天根本烧不起来。鞑子入关了，西城门被人从里面打开了，守关的兄弟全被抹了脖子。王监军以总兵不在为由，下令让我带100兄弟去死谷死守，阻击鞑子的主力重骑兵。这是个局，长粮窗被烧，全城无粮。王监兵让你去死谷，就是想让你断水断粮，活活耗死在那里。沈风绝对参与了这件事，他们里应外合，就是要借刀杀人。我知道，但我必须去。死谷是鞑子重骑兵突袭大营的必经之路，我若不堵住那里，最多半个时辰，鞑子的铁骑就会踏平镇子，踏平你的大棚。苏荷，我不能退。活着，你只要在死谷给我撑住3天，3天之内，我不管前面是刀山火海，还是千军万马，我一定会带着补给出现在你面前。嫂子，镇上乱套了，到处都是流民和溃兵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慌什么？天塌不下来。阿俊，去通知巡逻队老兵，所有人在大棚第1道防风墙后集合。阿玉，把你大哥昨天准备的硫磺和硝石搬出来。嫂子，你要干什么？关门打狗。没错，萧征那个蠢货已经被王监官派去死谷送死了。现在这萧家里就剩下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女人和一群老弱病残，只要杀了那个女人，这大棚里的药材和秘方全是各位大人的，全都是各位大人的。好，等破了这棚子，那个女人赏给弟兄们乐呵乐呵。人呢？沈风，你是在找我吗？苏荷，你这个坏人竟然还没跑！你以为躲在上面就安全了吗？放箭，给我把他射下来！
这是什么鬼东西？面粉？你想用面粉呛死我们吗？放箭！你们恐怕没有这个机会了。沈风，下辈子记住，没事多读点书。粉尘的扁面积一旦在密闭空间内达到临界值，它的威力不亚于雷霆。雷神发怒了，这是天罚呀！妖怪，你不是人！我不是妖，我只是掌握了真理。乡亲们，长明汤被毁，监军通敌，现在能救边关、能救我们的，只有死谷里那些正在用血肉之躯阻挡敌军的汉子。把所有的高能油脂饼装箱，把大棚里用来搭建架子的滑轮组全部拆下来，拿起你们的扁担和柴刀。既然前方的将士断了粮，那我们就用这双手给他们砸出一条活路。我们要让那些高高在上的贪官和敌军看看，边关的百姓不是任人宰割的羊羔。白虎大人，我不行了，咱们是不是被朝廷放弃了？闭嘴，留着力气。小征，你是个真正的勇士，可惜你的主子不要你了，你的粮草已经被烧光了。再撑下去，不用我们动手，今晚的暴风雪就能把你们变成冰雕。放下武器投降，本将赏你们一口热羊汤喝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白虎大人，跟他们拼了吧！就算是死，也要拉几个鞑子垫背，总好过在这里被活活冻死。对，拼了！列阵！大当家的，快看，天上有东西掉下来了！1号滑轮组放线，注意摩擦力，速度不要太快。2号动滑轮组跟上，控制好陪重，大家稳住，利用定滑轮改变受力方向，用动滑轮省力，不要用蛮力拉，跟着我的节奏来。嫂子，烛光快到底了，最后10尺，缓降，落地。放箭！给我把那些绳子射断！白虎大人，这是什么？兄弟们，老子的女人给咱们送救命粮来了！吃，给我狠狠的吃！热，好热，我感觉浑身都有力气了。这药神了，敷上去伤口竟然不流血了。将军，他们是不是吃饱了准备突围？怕什么？他们只有步兵100人，我们有500铁骑，就算他们吃了仙丹，也挡不住重骑兵的冲锋。全军上马，准备冲锋，踏平四谷！
全体都有，举盾，半步不退，准备欣赏。神发，神发！举盾，长枪抵地！发！哈哈哈！小征，你们是吓破胆了吗？居然指望用脏水来阻挡大草还原的勇士，你们连扔石头的力气都没有了吗？在流体力学中，这叫烟囱效应。当高热火焰在狭窄通道中燃烧，热空气上升，底部抽进冷空气补充阳气，形成无法扑灭的火刃风暴。救命啊！救我！这就是嫂子说的神罚。你们是魔鬼？搜，看看这杂碎身上有什么。一个王监军，一个神排长。白虎大人，咱们现在怎么办？我夫人会发信号。兄弟们，有人在后方捅我们刀斧，要卖了边关，卖了咱们的家人，你们答不答应？不答应，不答应！好，全军带上所有还能用的干粮和战利品，跟我杀回去，砍了王监狱的狗头，祭奠死去的弟兄。走吧，我们也该回去收网了。回去告诉所有大棚的工人，今天不上工。拿好你们的防身家伙，去守住边关镇的4个城门。今天这镇子里的那群老鼠，一只都别想跑。
算算时辰，死谷那边的战斗应该已经结束了。100个饿着肚子的步兵，在重骑兵面前，连一炷香都撑不到。大人神机妙算，萧征那个绊脚石一死，总兵大人又去巡视北线，不在营中，这边关镇现在就是您说了算。等鞑子的大军一到，咱们打开城门迎进去，那就是拥令新主的从龙之功啊！监军大人，等接管了镇子，那萧家的大鹏和那个贱人苏和，可一定要交给妾身来处置。我要把他手脚打断，让他亲眼看着我怎么享尽荣华富贵。好说好说，只要你夫君好好替我办事，一个女人算什么？什么人敢强闯镇守府？要你们命的人，要你们命的人。苏和，你居然没跑，还敢带人聚众造反？造反？不，我是来除害的。沈百石，昨晚的面粉大礼包味道如何？我看你这半熟不熟的火候，显然是还没被烤透啊！大人，就是他！昨晚就是他用妖火方烧了鞑子的前锋，快让亲卫把他乱刀砍死！刁民，本官乃朝廷命官，尔等聚众冲击官署，按律当斩。亲卫听令，把这个带头的女人给我拿下，死活不乱！谁敢动我萧征的女人？萧征，你怎么可能还活着？重骑兵呢？鞑子的重骑兵呢？你们勾结鞑子，烧毁长镰仓，企图将我们100弟兄坑死在死谷。你胡说，萧征，你这是污蔑，分明是你贻误战机，现在还想杀官造反。证据，现在证据没了。萧征，你虽然能打，但你到底只是个大老粗。没凭没据，你敢杀朝廷命官，就是谋逆，诛九族的大罪。我看你们谁敢动我！是谁告诉你烧了纸证据就没了的？你什么意思？纸都烧成灰了，难道你还能把灰变回字不成？妖言惑众！变不回字，但我能让灰自己说话。各位，鞑子细作极其狡猾，为了防止信件被截获，他们与内奸通信时从来不用普通的墨水，而是用行官水写在密写纸上，干了之后什么都看不见，只有用特定的显的水才能看清。而恰好王大人为了防着沈风留一手，在密信的角落里用这行官水悄悄加上了自己的独家暗记。现形了！不，这可不能！妖术，这是妖术！证据我不仅有，还能变着法的给你造出来10份、100份。王大人，现在你还有什么遗言吗？王崇、沈风勾结敌国，谋害边关将士，证据确凿，就地正法，谁敢阻拦，红罪对上！不要杀我，我是冤枉的，都是沈风，是沈风蛊惑我的。留着去跟死谷里的弟兄们解释吧。萧征，饶命！看在苏郎和苏和曾经同为仆的份上，饶我一条狗命！乡亲们，叛徒已除，敌军已灭，边关守住了！整10万两白银，5000两黄金，这王监军不过来边关几个月，竟然搜刮了这么多民脂民膏，
还有沈峰家里抄出来的3000两，全在这儿了。把钱放在地窖里发霉，那是守财奴的愚蠢。在我的字典里，钱只有变成了生产力，才是真正的财富。萧征，大棚的产能已经到了瓶颈，现在我们有了这笔巨款，是时候给边关镇来一场真正的工业革命了。不打仗，搞基建。你想怎么做？镇上老兵和青壮年现在全部为你马首是瞻，你说打哪儿，我们就打哪儿。达子的500重骑兵虽然被全歼，但那只是他们的先锋。大雪一旦融化，真正的10万主力大军就会压境。边关镇这几堵年久失修的破楚墙，连人家的一轮投石机都扛不住。我要建城，建一座火炮都轰不塌的钢铁堡垒。这就行了，这泥巴软趴趴的，一推就倒，能挡住达子的刀枪。疯了，苏和疯了！拿泥巴修城墙，等达子来了，你们全都要死！萧征，来，用你的全力砍他一刀。什么？神石，这是刀枪不入的神石啊！有此神物，何惧打死铁骑？苏东家威武，神女下凡！听我号令，所有树摇火力全开！10天之内，我要用这种水泥将边关镇的4面城墙全部加固加高3丈，并在城墙外围浇筑出巨马岛刺阵。王崇那个蠢货，边关镇到底出了什么乱子？侯爷，王崇虽贪，但也是朝廷命官。若萧征真的杀官造反，不管他有多大的功劳，按大卫礼可是满门不留啊！侯爷，前面那是边关镇吗？属下是不是走错地方了？开城门，迎总兵大人回访。萧征，王崇人呢？王崇勾结敌国，烧毁军粮，企图谋害边关将士，末将已将其就地正法，人头在此。你大胆！未经提审，擅自用刑，萧征，你该当何罪？证据呢？这城墙是怎么回事？回侯爷，这叫水泥防线，是民妇为了抵御即将到来的敌国10万大军，特意为侯爷准备的一份宝礼。侯爷，死一个贪婪无度、随时会背后捅刀的监军，换一座固若金，汤能保您边关100年无忧钢铁长城，外上一条源源不断的军需补给线。这笔买卖，侯爷觉得划算吗？买卖一成。好一个薄礼，好一笔买卖。从一个随时会饿死的流放罪奴，到如今手握边关命脉的无冕之王，这才仅仅只是一个开始。有了千户的军权和合法的割据地位，我的工业图纸上火绳枪、蒸汽机，乃至超越时代的黑火药火炮，即将在这个世界掀起一场真正颠覆皇权的狂暴风暴。